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修修，欢迎来收看这场逆风对霸王的一个对决比赛的话，他们是必须得一直打的啊。我来看一看，他们这一组是打到了这个火龙二的这一组，霸王这个打法牛逼啊，在下面捅躺一下，然后带一下刀啊，进攻中再防御，不能出招，不知道会被他打死，还是过不去。这个龙二是强的，遇到这个比例啊，牵制型的，我今天攻不过去，龙二只能被一个五肉给打死了。继续要看啊，双方是比例的内战，还是过不去啊，还是在那里捅啊。现在轮到叶枫压制满编，捅一下，跳过来，对，正好破防了哈、啊，继续再捅。哎呀，这波反击，方法的有挺有章法的哈。虽然说人物不行啊，一个弱人物啊，拿了对方一个半的角色。接下来看看龙二的这个发挥。哎，可以，二段抓，蹲抓，再跳压，好捅一下，前冲上 A 牵制。哎，这个龙二好像没有玩好啊。AB 又被打，好，能量闪过来，哇塞，他们双方好像这个龙二就打不过比利哈。接下来就轮到这个玛丽来了啊，玛丽来收割了，好，抓一下，来防一下哈，看 A 牵制啊，好，落地抓到可以夹的。龙二这个人物抓到是可以夹的，接下来看玛丽了啊！看到玛丽的话，不知道谁会瑟瑟发抖啊！好，抱歉，好下低，完了，经典木压又来了啊！很秀哈、啊，就打到你破防再夹你，再逆向，再抱一抱再夹，很帅啊！果然名不虚传的玛丽哈、啊！好的啊，喜欢的点点关注，关注秀秀，不易走丢。